还没起这里淌水吧？那个有点赞，有点深。那耗子几个年头这一户的街嘛，我都还意思。起早不了，酸。有么？起好好啊。上一个不也起了的？味道好好啊，这个。味道好。啊，比我那这边橘子好吃些。你哪里搞来的？这浙江的橘子。浙江的。嗯。